菲律宾总统杜特地，他就是说你如果不接种疫苗的话就不准离开家门，他说我一点都不在乎，你们随时可以去死一死。我的天哪，这个问题是现在菲律宾好像也就是因为疫苗不够嘛，因为疫苗他们人口将近1亿人，但是真正打了疫苗好像才1100万人，那你有没有这种既视感，也觉得说这跟台湾有点像啊，台湾明明也是疫苗不够，可是搞了一个那个风风火火的疫苗预约登记平台，有没有？那你就会发现说948万剂的疫苗大家算出来了是现有的，但是行政院发言人罗秉成却说可以按照这个施打顺序打，是够2350万人施打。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样的一个数学题啊，这个数学到底是怎么算的？那我先请教介大使，对，怎么样看到杜特地？那我为什么连到蔡英文这边呢？我会觉得其实这些政治人物的嘴脸其实是都一样的，是不是？他们都是要掩盖疫苗不够的真相，然后就讲出了那一套这一套的。其实这次这个疫苗案从开始发生到现在，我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蔡英文这一帮人就是胡说八道，对，而且你前面说谎，后面被拆穿，再继续说谎，再被拆穿，他一点都不在乎，他原来完全就是信口雌黄。所以可以讲这种948万剂的疫苗，给2350万人打是够的，可以讲出这么这什么逻辑啊？他们就是说自己真的是讲谎话讲得太有信心了。就是说这一群人，我不晓得是不是他从他参政开始，他们受的基本教育就是说讲谎话尽量大胆的去讲，讲100次讲1000次就变成真理。我觉得这些人都是这种信徒，这一些蔡英文这一帮权贵骗吃骗喝的权贵，在遇到任何挑战的时候，唯二的两招，一个是说谎，睁着眼说谎，第二个是什么？甩锅，甩给别人，甩给没有办法去对自己辩护的人。所以这个政府就只有两招，一个是说谎，一个是甩锅。这样搞下去，台湾非搞垮不可。现在我们700多条人命，对不对？然后疫苗又不够，那他现在搞什么呢？搞逼着我们去打这个高端疫苗啊，这个2个月的缺口是谁创造出来？我现在回头看起来，就是民进党政府精心创造的。他把你科郭台铭那些1500万剂都搞到9月底，然后前面化缘来的也好啊，自己买的也好，就给你用到差不多7月底就不够了，或者8月初，那这个空档给谁呢？这是一个完美的空档，要给谁？要留给他们不断掩护，用政府的这是比补贴还罪恶，由完全政府护航的一个民间公司产的疫苗，就要把台湾人的手背留给他们，这1个月1.5个月留给他们打。所以在这个中间讲的所有话，就是为了达到这个目的，都在那边扯谎，而且呢，你只要问一个问题，他就随便给你谎过去。所以我们现在要抓他讲话的这个漏洞，好，真的是遍地皆是，腐蚀随便抓一个，就是说他胡扯，第二他怎么样，他没有逻辑，第三个他前后矛盾，第四个他这边根本是跟，就是说你不晓得他怎么会讲出这种话，对不对？所以现在我们这个防疫啊，这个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担心啊。可是呢，民进党现在所有的这些用心啊，他脑袋啊，就是怎么样，是连哄带骗，然后怎么样，半推半就，把台湾人啊推到那个角落，说你打不打，就只有我这个没有经过3期的，这个高端疫苗了，你别的没有就打，什么混打，什么这一切都是为了高端，所以我觉得我们真的是蛮悲哀的。以前我说我们台湾人是最幸福的。那么可是我现在发觉，发生疫情以后有这种政府，我们这个国家还需要什么敌人呢？有这种政府在那个上面，对不对？我们国家没有，不需要敌人了，这些人就把我们搞垮了，台湾人就今天被他们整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那杜特地说实话，他讲话有魅力，而且他都讲话都讲到那个，
你看我们这个蔡英文，对不对？我们老百姓死了这么多人，他有没有讲过什么？我们的疫情出现这么多民间的疑问也好，越问也好，蔡英文有讲什么话？从来没有。那这个拜登的狗死了，他去发一个新闻；美国的那个什么哪里的大楼垮了，他去发一个慰问。台湾死了这么多人，他有说过什么吗？所以我们只有万坦啊，万坦今天我们出了一个蔡英文，菲律宾总统杜特地啊，现在全面要恢复美国和美国的关键部队的协议啊，来看到这一天啦，就是杜特地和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会面了嘛，好，但是他倒是一副手插口袋哦，一派轻松啊！我想要请整个界大使来解读一下这个肢体语言啊，杜特地的。好，那反正不管啦，他们宣布了啦，全面恢复美菲军队互访协定。那当然，我想问的是，全面恢复双方这样一个军队互访的协定，它究竟至关重要的意义在哪里？那第二个，这个是不是让我们看出来，其实整个操作上，杜特地就是只老狐狸啊？对，杜特地是玩国际政治的高手中的高手。他在这个五年的任期里面啊，真的是应该是给蔡英文上了很多课，而蔡英文好像没有在注意，也没有跟他学习，所以今天才搞成台湾这么糟糕。像我们这个 WHA 对不对？马英九的时候参加了八年啊，所以这个一个结论就是说，不是 WHA 我们进不去，而是因为民进党害我们进不去，关键都在民进党，可是民进党都甩锅给别人。那这个杜特地，对，但我在这边补充一下，就是菲菲刚好我看到他抖内进来，他说美国那么挺台湾，为什么不跟台湾建交啊？台湾人是不是该醒醒了？我们只是人家的棋子。好，我补充说明，棋子还比较好听的，还有更难听的，我不想讲。其实美国人怎么对我们啊？我们好好这个检讨一下，好好想一想，真的我们比棋子还不如了。那蔡英文也把自己做的比棋子还不如了。那菲律宾这个例子很简单，因为菲律宾明年要大选了，而且菲律宾的总统跟韩国总统一样，他是不能连任的，他五年任期完了就要下来了。所以我认为他这次跟美国又是玩的一手，就是说因为他不想让美国在这个大选里面对他不利，因为过去他在任的时候对美国事实上是不太假辞色，因为他跟美国人讲得很清楚，我跟你做美国人做朋友，你带来的是干预，带来的是什么？很多纷争，内外都带来纷争。对，我拿不到你一毛钱啊！美国现在是空手入白刃，也就是不花一毛钱，把人家搅得一塌糊涂。是，最后来说，我来帮你，你不跟我合作，我就怎么样？说你的人权有问题，你哪有问题，给你找麻烦。所以现在因为菲律宾杜特地要选举了，因为他女儿可能会出来选。那也有人说叫他做副总统，出来再选副总统，因为菲律宾的总统是不能做第二任。那所以现在这个选举情势下，我认为他是选举策略运用，他暂时跟美国人言和，所以他也不是百分百重回美国的怀抱。不是，他绝对是一种姿态，就是说现在跟美国言和，让美国不要在选举里面又去颠覆他，又去培植他里面的所谓的亲美势力来打击这个杜特地，因为过去四年多，这个杜特地真的让美国也蛮头痛的。可是他在要选举之前，他现在就跟美国释出一个善意，第一个让美国，第一个不要跟我作对，选举的时候不要跟我作对。另外一个呢，这样子的话，他的政敌反对他，一定说他跟美国关系不好嘛。对，用这个来打击他。来跟他选举上做一个主要，那我现在做一个姿态，你看美国国防部长来，我都跟他握手言和，关系好得很。没有，而且我还手插口袋呢。手插口袋，因为这表示菲律宾人的尊严呢。菲律宾人就要在这里表现尊严。为什么？菲律宾曾经被美国沦为美国的殖民地，美国人的殖民者的心态还没有改。那菲律宾卢特地用这种强硬高姿态来对付美国的国防部长，菲律宾民众看了很高兴啊。爽。有尊严，这才是 guts， 不是像我们这个蔡英文，美国三个众议员来坐在那边大腿敲二腿，他站在那边给美国人做简报，这个在心态上就是表示有尊严吗？要把台湾人的尊严放在那里，丢进我们台湾人的尊严，这个是菲律宾的总统代表菲律宾人的尊严，所以真的要好好跟他学啊！我在这边真的呼吁蔡政府跟他们一般这些国安人等，要跟杜特地学习。那杜特地现在这个完全就是怎么讲呢？
他为了他国内选举情势。那他怎么对中国交代？中国他很简单啊，他派他的这个驻菲律宾大使跟中国随便讲一下，就是说我现在就是跟美国，因为我选举了，我必须在这些地方跟他合作。因为杜特地在他的任内从中国大陆得到的援助都是真金白银哦，都是数十亿美金的这样的援助。哎，在这个疫情的时候，最先对菲律宾施以援手的也是中国大陆的疫苗。美国那时候跟欧洲都说疫苗不准出口，可是他拿到的是大陆的疫苗。所以就是说基本上这个对外关系要很细腻。这个部分你看看这个菲律宾，他其实这一招是防堵美国在他的大选里面对他背后下手，所以他就把这个事情姿态做出来。所以为了什么？为了菲律宾的利益，菲律宾的利益最高，因为他受老百姓的真正从心里面的一种拥护，因为他找回了菲律宾人真正的尊严，他让菲律宾的经济有发展，他让菲律宾不像过去的这个 Aquino 总统富家子出身，对不对？外面惹了一大堆麻烦，跟美国人合作，美国人一个蹦子都没给他，菲律宾一样满街怎么样贫困的人口。那他要真正改善菲律宾的这个经济的话，他就跟中国大陆合作，因为他知道在这么多大国里面，真正会给他非常扎实的经济方面的援助的话，现在看过去只有中国大陆。他自己就这么讲，这是他自己讲的。所以他说我不跟美国人玩，我跟美国人玩玩什么？像我们台湾跟美国人玩，蔡英文从美国搭什么？很简单嘛，美猪是不是从美国来的？对，对不对？600亿美金的军火从哪里来的？对不对？美国人飞三架军机来，请问蔡英文事先知道吗？有得到同意吗？所以这些部分我觉得杜特地真的应该是蔡英文应该好真心虚心学习的对象。好，这赵兴要补充。没错，我补充一下介大使所提的，就是说这个菲律宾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其实是非常密切的。第一个就是在去年的时候，这个光是中国大陆呢去援助菲律宾的就高达1.4亿美元，比2019年多出的36%，这么高。那更不讲在这个菲律宾现在啊，介大使刚刚也有提嘛，疫情很严重嘛，疫情很严重怎么办呢？要缺疫苗，中国大陆二话不说，那个科兴疫苗1000多万剂就下去了。好，这个对于这个可以说是非常缺疫苗的菲律宾来讲，可以说是及时雨啊，好，这个非常有用。那么第三个哈，这个杜特地他聪明在什么地方？他虽然在这一天还接见了美国的这个我们讲说奥斯汀，奥斯汀来他不是只到菲律宾，他是到整个东南亚。我们前几天就已经讲过了，好，他先到的新加坡，也去访问了这个其他的东南亚国家，一个一个去啊，越南啊这些等等等，那就是要去建立这个印太的包围网。那杜特地必须要在这个时候，像介大使讲这种时候虚与委蛇，可他就在前三天。直接就发表演讲，直接就对外公开说，我们永远都不会跟中国大陆开战。因为我们南海打不过中国大陆，我们不会开战的，你放心。对，所以他就先讲好了。对，而且还里面很明确的在这个南海问题上站稳立场，说这个仲裁案啊，大家不要逼我，这不是我能力里面可以做的事情，在这个判决里面没有中国大陆的参与啊，意思说对他们也不公平啊。他表示说他心里面不是很认同这个南海的判决啊。对，好，这是只有我们一方参与，这不对啊。所以他很明确的对中国大陆已经先做好了介大使刚刚讲的预先铺陈跟表态，所以他这个平衡的东西玩得非常好，意思就是说虽然我答应你美国，但中国大陆我做的非常明确的承诺，这个我不会对你，我不会加入，到时候如果有紧张的时候我永远不会对你开战，你放心啊。所以这个是很厉害的高招。好，在这边拜托大家了哈，我们差一点点就要破10000了。今天当然因为可能是比赛的关系，所以这个人数上升的有点慢啊，所以请大家再帮我们冲一波。刚刚我看到很多网友一直不断的提醒大家说，按赞数有点少哦，跟这个目前在线人数是有落差的，所以可能很多人真的是忘记按赞哦，按赞很重要哈，提醒大家了，检查一下。还有呢，我又要报数字了，请导播给我一下，这是我每天很开心的事情。好，在从昨天到今天呢，我们的订阅呢又增加了将近2000人。好，那么目前的最新的订阅数字是来到846603，我希望节目结束之后还是持续的走阳。好，那也希望本周末呢，我就可以
达标85万的订阅。好，那因为下个星期呢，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是我最后一个星期代班头条开讲。好，所以呢，也要靠各位呢。帮我多冲几波，最后可以交出一份漂亮的成绩单哦！多多靠大家踊跃分享哦！好，踊跃冲订阅了。